1999您好，敝姓杨，很高兴为您服务。1999您好，小香羊，当欢喜为您服务。1999您好，小香羊，当欢喜为您服务。请问一下，有听邻居提到，请问一下，我有糖领3公度。请问一下，我有糖领3公度。我们现在生育有补助。一下人哋講生日呢有何補助？一下人哋講生日呢有何補助？請問是什麼樣的補助呢？請問係用哪個補助呢？請問係用哪個補助呢？目前本市有生育津貼可以申請，一下人本市有生育津貼做得申請，一下人本市有生育津貼做得申請。請問小姐，您要申請是嗎？請問小姐，你要申請係麼？請問小姐，你要申請係麼？您貴姓？怎麼稱呼？松香，用來稱呼。松香，用來稱呼。是啊，敝姓劉。係呀，小香柳。係呀，小香柳。劉小姐您好，恭喜你哦。好，劉小姐您好，恭喜你哦。好，劉小姐您好，恭喜你哦。天丁發財，好運年年來。添丁發財，好運年年來。添丁發財，好運年年來。這邊為您說明，新生兒在本市出生，也必同說明新生兒喺原本市出世，也必同說明新生兒喺原本市出世60天內至各個戶政事務所，60日之內到各個戶政事務所，60日之內到各個戶政事務所。都可以在現場請領一台1萬塊的現金，獨租的體現場搶領一台1萬元的現金，獨租的體現場搶領一台1萬元的現金。好的，請問新生兒需要設籍在本市嗎？請問我愛夫婿會在地本市嗎？請問我愛夫婿會在地本市嗎？是的，除了新生兒，哎呦，除了我愛，能愛，哎呦，除了我愛，能愛。另外，嬰兒的爸爸或媽媽其中一方，我愛嘅阿爸、母親阿妹其中一撒，我愛嘅阿爸、母親阿妹其中一撒，也必須設籍在本市至少半年以上，也必須而提本市在夫妻享受半年以上，也必須而提本市在夫妻享受半年以上，才符合請領資格。將有搶兩個資格咯，將有搶兩個資格咯。了解，我想再請問一下，表姐，我想再請問一下，表姐，我想再請問一下，您意思是我前往戶政事務所辦理，我意思係講我去戶政事務所辦理，我意思係講我去戶政事務所辦理，就可以直接領取生育津貼的現金嗎？就做得領到生育津貼嘅現金係麼？就做得領到生育津貼嘅現金係麼？沒錯，當場申請就可以領到津貼補助，冇唔錯。當場申請就做得領到津貼補助了，冇唔錯。當場申請就做得領到津貼補助了。謝謝你的詳細說明。咁差唔說明都按上些。咁差唔說明都按上些。不客氣，還有其他要服務的嗎？唔是生意，請問還有其他兒童服務嘅嗎？唔是生意，請問還有其他兒童服務嘅嗎？沒有其他問題了，謝謝哦。冇配種問題咧，按字寫哦。冇配種問題咧，按字寫哦。好的，謝謝劉小姐您的來電。好，感謝劉小姐您嘅來電。好，感謝劉小姐您嘅來電。祝您順心愉快，再見。祝你順心愉快，咱來了。祝你順心愉快，咱來了。